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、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，今天来到新竹琼林，坡地上满满的果树，都是客家先民在150年前开垦的痕迹。依山而建的梯田，再加上沙砾土的地质，琼林本身的地理优点，让果园的排水特别好，开启了种植海梨柑的历史。每年的年底都是采收的季节，其余的时间，果农都要利用自然农法来防止虫害。想要更了解海梨柑吗？那就先上来跟农夫上一场维护果树的课。一棵橘子树啊，如果你没有防天牛，你没有去抓天牛，大概3年它就死掉了，就被虫咬死掉。它是从根部开始咬树头，咬伤口以后，在伤口的地方就下蛋，幼虫就开始往里面侵入。有一种方式就是用报纸，报纸呢，我们就是把它这样子卷起来以后呢，大概离地面30公分高的地方呢，先把它这样子把它围在树头。如果是它有下蛋的话呢，它这样子围起来，它从上面来到这里，它就以为到底了，那它就会在这个报纸上面下蛋。那1个礼拜呢，看看它下了多少蛋，拿掉再重新再围一次。这个是比较天然、比较自然的一种方式。听着农夫细心的呵护，其实海梨柑曾经是因为天候不稳定，产量也跟着高高低低的浮动，降低了市场的竞争力。但是种了大半辈子的海梨柑，说放弃实在有点可惜。一份珍惜的念头，让在地的海梨柑有了新的面貌。我知道琼林啊有种了很多海梨柑，然后也有人称它是海梨柑的故乡。有听那些老人家讲，他说日据时代这里是产地，那个是原生种的，很香，而且它那个跟外面的柑橘不一样，它那个味道有一种特别的味道，那皮也特别香。是这里的环境啊，很适合种这个桐。对，因为这里都是那个山坡地，它排水好，排水好才能种海梨柑。老人家特别喜欢吃海梨，因为海梨比那个桶柑啊，还有那个什么美人柑，它比较不会那么凉。它没有那个酸味，老人家很喜欢。把特殊香气的海梨柑透过手掌的温度谨慎地包裹起来，点缀上不同的样貌，烘烤出金黄色的海梨酥。这是果农让海梨柑再出发的辛苦结晶，也是守护在地果园的新方式。